从来不敢想我也会被爱意保护，被真心呵护，被小心翼翼当作保护，大方的听你爱的风，大动大动回应，真心的给予，真心的去做这一次决定，你是我抬头就可以看到的云朵，相信存在着距离却都会认真的倾听，不止一次觉得自己无比的幸运，问我相信你吧，答案自然是我相信，都想要负责，都太好想负责，别被未来的迷茫打击成了过客，下午的聊天内容我还是不敢不看的，我留出的余地并不是想你真的选择，你的声音整天循环在我播放器，只要想起关于你备忘录我随时记，因为心震动了所以我就行动了，我才不要做你低调的听众呢，哼。什么爱爱爱不爱的爱的马铃薯的球，我只在在乎你会不会愿意和我同游，太奇怪怪怪都需要长久稳定的理由，而我却开始害怕面对未来开不了口，自诩许久独立理智冷漠，不接受任何邀请，只为了自己好过，只要不曾得到就不会再要失去，却不想对你嘴硬，不吝啬任何字句，看你比我更坚定地向我走来，我是几次装裱都变成一个小孩，有些答案不必等绝对又坦白，讨厌鬼眼里气急败坏我都是可爱，我靠着自己终于一步一步远离死亡，我看到你像上手慢慢扶着我的脊梁，清晰的爱意可能就像现在这样，都害怕对方会因自己而会再次受伤，都觉得爱太沉重，而喜欢却又像个谜，那既然如此，爱和喜欢我们都先不提，你看我们一直都还在为彼此着想，过程和结果都超重要，慢慢来，我别慌。